嗨，我是宝可梦，欢迎回到我们的频道。今天来跟大家聊聊2023年下半年到底有哪些现金回馈的神卡，赶快来瞧瞧吧。你可以看一下我们画面上的这个表格哦，我们是以回馈率的低到高来做排名，总共有11张卡片，依序讲给你听。第11名呢，要介绍的是联邦银行的 LINE Bank 信用卡跟渣打银行的 LINE Bank 信用卡，他们共同的权益就是国内 2%、海外 3% 的现金回馈无上限。活动期间呢是2023年的7月10号到2024年的7月31号，所以总共有一年的时间呢可以让你用好用满。渣打银行的 LINE Bank 卡是给予现金基点，所以你必须以200点为单位自己在 APP 上面操作才能折抵。联邦银行的 LINE Bank 卡呢，它的指定网购是 Momo、PC Home、雅虎、淘宝、虾皮、生活市集跟博客来。这两张卡片呢都有所谓的设定自扣礼，只要你从 LINE Bank 开户之后呢，设定账户自动扣缴卡费，就可以拿到300元，两张卡片刚好可以拿600。喜欢现金回馈而且无脑刷的人呢，这张卡片非常的适合你。有兴趣的话呢，这边可以直接扫码开户啦。第十名呢是台信银行的 Agogo 卡。Agogo 卡最深得我心的地方呢，就是2023年4月份之后呢，免除了5000元的低消，而且在指定的网购跟指定的行动支付都有 3.8% 的现金回馈，非常的好用。活动期间呢是2023年的4月1号到2024年的3月31号的结账周期。精选网购的部分包含虾皮、Momo、PC Home、雅虎、Amazon。行动支付包含 LINE Pay、全支付、全银加配跟台新配。如果要在超商消费跟缴费的话呢，绑定全银加配在全家缴是有的，绑定台新配在全家跟小七缴也是有的。每个月呢你可以刷30303元，可以入手1152元的刷卡金，消费缴费都可以。有兴趣的话呢，这边可以直接扫 QR Code 来申请咯。第九名呢是兆丰银行的 BT21 卡，卡面非常的可爱，而且我们之前呢已经有就是邀请大家上车一波了。那目前8月份9月份还有 M 券活动，欢迎你也一起上车。那卡片的亮点呢就是新户的行动支付最高有 5% 的回馈，每个月刷6000都可以拿好拿满哦。那如果你不是刷行动支付的话，你在一般消费也有 2.5% 的回馈，每个月大概可以刷13333元，也是不错的。活动期间呢是2023年的1月1号到9月30号，虽然说是只有到930有点短，但基本上应该是会延续，好，不用担心。新户的定义是2020年1月1号以后没有兆丰卡片的你就是新户了。这个新户呢需要绑定电子账单跟取消纸本账单。那行动支付 2.5% 加码的每个月回馈上限为150元，指定的支付有 Apple Pay、 Google Pay、 Taiwan Pay、 LINE Pay 跟接口支付，只要申请电子账单就不用担心年费的问题。有兴趣的话呢，这边可以扫 QR Code 上车。本团的活动到9月30号，也非常欢迎你参与活动之后呢来回报领奖。第八名呢是信冠银行推出来的 ESG 银行白金卡。这张卡片呢看起来还蛮平淡无奇的，好像没什么特色，但事实上它的七大行动支付有 5% 回馈，我个人觉得还不错，没有任何的低消门槛，只要有卡有刷就有回馈。它的权益呢是一般消费20元累积一点红利，但是呢你当月要有新增消费3000元才能够拿到这个红利点数的累积。那这个行动支付 5% 呢包含的是 MyFamilyPay、 Pizza Pay、 HiPay、 Open 钱包、 Apple Pay、 Google Pay 跟 SKM Pay， 只要是电子账单就不用担心年费的问题啦。第七名呢是永丰大户现金回馈预习卡。这张卡片我相信大家都应该已经很熟悉，我们介绍过非常多次了。你只要跟永丰大户往来达10万台币，你就可以拿到国内 2%、 海外 3%、 还有指定通路 5% 回馈。活动期间呢是2023年的7月1号到12月31号，提醒你要办理大户数位账户才能够申请大户现金回馈预习卡哦。它的亮点通路有什么？机票、旅行社、宠物、悠游卡自动加值等等，都是有 5% 的回馈。有兴趣的话呢，这边可以直接扫码开户咯。第六名呢是目前最红的当红炸子鸡，也就是联邦集贺卡。联邦集贺卡享有国内 2% 现金回馈无上限，还有在日本的消费有 3.5% 现金回馈无上限，绑定在 Apple Pay， 在日本用 Quick Pay 来做支付可以再多 1.5% 加码，每一个月上限为1000，所以回推大概在日本每个月刷66666元都可以拿到 5% 的回馈，当然要扣除 1.5% 交易手续费啦。活动期间呢是2023年的1月1号到2024年的1月31号，只要你是新户申请联邦 New Bank 然后来扣这个卡费的话呢，就可以享有 6% 的加码，所以最高国内就是有 8% 的回馈。活动期间呢你可以刷1666元，然后就可以拿好拿满这个 8% 的现金回馈。提醒你哦， New Bank
需要绑定账户扣缴卡费。你如果申请这张卡片的话，请先确定你把回扣都拿好拿满了，再来申请前面介绍过的联邦 LINE Bank 卡。联邦 LINE Bank 卡它只要申请的话呢，也会自动把这个账户扣缴转过去 LINE Bank 来做扣款，所以这个一定要特别去注意哦。只要申请电子账单，在有效期间之内呢，都是免年费的。有兴趣的话呢，也非常欢迎你跟团上车，本团已经有2000多人上车咯。再来呢，第五名是永丰 Sport 卡，好，这个之前是霍华德卡面，现在就已经改成这个很可爱的水滴的这个造型，蛮美的。好，这张卡片的权益呢，在2023年下半年略有调整，一个月刷5000块以内可以享有 Apple Pay 跟 Google Pay 有 7% 的回馈，那最高呢就是每个月可以拿到350点的封点，可以折抵4次月的刷卡新增消费，这个一般的 1% 封点回馈无上限，这是没有任何门槛的。第二跟第三的运动 1% 加码，好，每个月上限可以拿50，还有指定通路的 5% 加码，每个月上限可以拿300，需要有一个条件，就是每个月要有运动达7000卡路里，或者是 Apple Watch 圆满画圈10次，你就可以符合这个资格拿到 7% 的回馈。活动期间呢是2023年的7月1号到12月31号，指定支付呢是一般消费绑定 Apple Pay 跟 Google Pay。为了身体健康，请你要老实运动，如果自己去那个更改数字的话，我个人觉得对自己的健康是没有什么帮助啦。也提醒你哦，要注册跟下载登录汗水不白流 APP， 每周呢要记得上传运动数据，年费只要电子账单就不用担心年费的问题啦。好，有兴趣的话呢，这边可以直接扫 QR Code 来申请上车即可。第四名呢是前一阵子刚出来的新卡，也就是这个玉山的熊本熊卡，非常的可爱，然后它这个熊的部分还是那个属于那个亮面的，非常的漂亮。这张卡片呢是日元双币卡，所以你必须要有玉山的台币跟外币账户才能够申请下来。那你如果是刷日币的话呢，它就会扣你账上的日元。 8.5% 的回馈怎么来呢？很简单，日本消费呢享有 1% 回馈，再加上 1% 加码，所以就是有 2% 回馈无上限。使用日元双币卡可以免除海外交易 1.5% 手续费，这样就是 3.5% 了嘛。那在指定日本通路的部分呢，还可以再加上 5% 回馈，所以最高就是有8.5% 回馈，那扣除 1.5% 交易手续费就是 7% 回馈。好，每个月上限500，所以你刷10000块钱可以拿700元回馈。三大通路有熊好玩的，比如说日本航空、JR 铁路，还有日本四大订房等等。熊好用的话呢，是 Suica、Pasmo 跟 Icoca 的 Apple Pay 储值也是有的。熊好买的话是 Big Camera、Yodobashi、松本清、唐吉诃德跟大国药妆等，这些在日本的日本商店都可以拿到 5% 的加码。国内的这个指定绿色通路还好，你就可以跳过去了哈。这张卡片呢，你只要申请电子账单就是免年费了。有兴趣的话呢，这边可以扫 QR Code 来申请咯。推荐第三名呢是将来银行的将将卡哈，之前跟大家介绍过，回馈很不错，但是呢，之前其实好像缩水了，现在又把它加回来了。每个礼拜六在指定通路消费，最高有 10% 回馈，每个月刷3750元可以拿375 N 点，是不是还不错呢？活动期间呢是7月1号到12月31号，将将卡全动路 1% N 点回馈，再加上周六加码有 4% N 点，所以每个月呢可以拿到150 N 点回推，大概是3750元左右。指定通路再加码 5% 的部分呢，每个月250 N 点，所以大概可以刷个5000元。指定的这个购物娱乐有什么 Uniqlo、炫全台直营店，这个百货公司店中店没有，宝岛、文雄、劲匠眼镜、小北百货、现实体门市的部分， UDN 的购票网跟 UDesign。 交通旅游的部分就是车马局、台湾大车队跟可乐旅游。美食餐饮的部分呢，就是麦当劳、肯德基、汉堡王、 Q-Burger、五十岚、清新福泉、万波还有康拜。要在这些通路消费的话呢，请你一定要用实体的信用卡来刷卡才能够拿得到回馈。只要是持有将来银行的账户，签账卡就不用担心年费的问题。有兴趣的话呢，这边可以扫 QR Code 来申请咯。第二名呢也是 10% 的回馈，这张卡片呢就是 SNY 信用卡，你必须要有 SNY 数位账户才能够申请这张卡片，所以请你要记得先开户哦。这个 10% 回馈呢很简单，新户呢需要当月至少刷1500，旧户要刷3000元，每个月呢每一个人可以拿到最多有300点的回馈，所以回推刚好就是刷3000拿300，如果刷不到的话就没有回馈了。那每一笔消费的低消呢一定要至少100元哦。那指定的支付有哪些呢？像接口电支、 LINE Pay、悠游付、 iCash Pay 排除小七的消费， Open 钱包也是排除小七，然后 HappyGo Pay、 宝雅 Pay、
家乐福配、台北101配、华银支付就是台湾配的意思，这些呢都是有在指定的通路里面，不要使用分期付款。好，使用分期付款的部分呢就没有办法拿到刷卡回馈了，只要申请电子账单一样也是免年费。有兴趣的话呢，这边可以直接扫 QR Code 来开户咯。最后一张卡片也就是第一名推荐的是台北富邦的 Costco 联名卡，这张 Costco 联名卡呢倾尽了台北富邦所有的资源，所以它的回馈非常非常的多。好，比如说高铁有最高 12% 回馈，然后你在海外旅游的实体通路也有 5% 的回馈，甚至八大指定通路呢也有 5% 回馈到10月31号。活动期间呢是2023年的2月1号到2027年的12月31号，只要在好事多店内消费就是 2% 好多金，线上购物有 3% 好多金，店外 1% 好多金无上限。高铁的部分呢有最高 12% 的好多金，每个月刷5000块，然后需要月月登录，好，就是 1% 基本回馈再加上 11% 加码，不论新户旧户只要申请就可以拿到500元的好多金，好，记得要刷1000块，只要扣下一期的好事多会员费就可以拿到500元的折抵，所以最高就是有1000元的回馈，好，非常不错。你可能会很好奇，到底宝可梦都是怎么使用这些卡片的呢？这边呢，让我卖一个关子哦。我们会在下一集的节目呢，来跟大家分享我自己的用卡策略跟用卡秘诀。我总共准备了大概十几张卡片，来跟你分享我怎么在主力卡，也就是里程的使用，然后还有行动支付，在超商还有海外刷卡的部分，到底怎么刷可以拿到最高的回馈，敬请期待咯。如果你觉得今天的节目很不错，赶快分享给你身边的亲友，让他们一起来学习如何透过信用卡省钱的秘诀。我是宝可梦，我们下回再见，拜拜。